Hello， 各位同學，大家好久不見。最近这段时间我更视频频率有点低哈，那大家都知道了 ，AI 视频的大风口来了。關注我時間比較久的同學也都知道啊，我是從2年多以前就已經開始在 AI 視頻領域進行布局了。雖然當年那些視頻看起來啊一點都不酷炫，我們是在純的獻醜，但是那又如何？要知道當時我們可是在用 SD 在做啊，那是何等的地獄級難度。隨着技術更迭，我們現在什麼內容都可以做。先給大家看一段我們制作的一些片段吧。這個視頻片段是竖版啊，在這麼一個橫屏視頻裡面看起來会比較難受啊，大家湊合着看一下啊。看完了我再給大家講講所有關於 AI 做視頻的門道。開門！比諾斯國王北征外悉尼凱旋，速開城門！是陛下，快開門！王后她生下的是一只牛頭怪物。快抓住他！他那麼小，有什麼好怕的？陛下 ，AI 视頻做起來有它獨特的比較困難的地方。比如 AI 味兒太重啊，人物漂移、場景漂移，無法進行正常敘事，人與人之間的關係啊，人與物之間的關係老是錯位。這兒本來是一棵樹，哎，一扭臉變成了一塊石頭，等等等等。這是所有用 AI 做視頻的人都會遇到的問題。AI 做那種嗨爆眼球的視效啊、美女帥哥啊，一點難度都沒有。但是他做正常敘事卻很困難，尤其是時間越長越容易崩啊，人物越多越容易崩。有同學可能會說，哎，不對呀，我看別人都做出來千軍萬馬了也沒崩啊。那其實是背景。我說的人物是指帶有台詞的，需要在鏡頭前露臉的，需要跟他人同框出鏡的人物。哎，這個越多肯定是越容易崩的。而我們幾乎把 AI 制作視頻的痛點問題全都解決了。再給大家看一段我自己隨手做的有空間感的片段，大家不要在意音頻啊，我沒有處理音頻。是人是鬼？你才是鬼呢，人家只是一個 coser， 嚇着了，小哥哥。我能過去嗎？你走你的唄。你看啊，这裡面包含的有鏡頭的正反打，還有人物關係站位的高低錯位和空間感，這些對於 AI 來講都是比較困難的。大家可能看不懂啊，覺得這不是平平無奇嗎？對，難就難在它讓你看起來這是一段平平無奇的敘事，它沒出錯。那再給大家看一段我自己做的一部動畫微電影的片段啊，也是沒有處理音頻的。放心吧，方太，俺仨全是你弟派來敲詐你的。很好，現在才是該真正舉杯共飲的時刻。來來來，這回應該不會再來人了。5個人圍坐在桌前，然後鏡頭垂直俯拍，哎，又多來了一個人，每個人伸出一條胳膊來碰杯。你怎麼讓他確定每個人伸出來的那條胳膊和坐着的人的袖子是匹配的？哎，這條胳膊是他的，這條胳膊是他的，這條胳膊是他的。俯拍要和他們平視的坐序保持一致。爸，董事長？不錯，我就是公司的董事長，沈3萬。这名字聽着都可惡。然後再來個鏡頭反打，哎呀，難死 AI 吧。
就这种问题啊，你要是真人实拍，那都不叫事儿。但对于 AI 来讲，这些才是真正的难点。现在网上已经充斥着各种用 AI 做的视频啊，绝大多数都比较粗制滥造，有些比较精致的啊，要么是时间很短，要么是就别让太多人同框出镜。我自己一个人从头到尾自制了一部长达20分钟的微電影。我只是想做一次技術性的測試啊！我在寫劇本的時候就知道哪些鏡頭是非常難做的，哎，但是能做，無非就是很費勁。這裡邊最多的時候有6個人同框出鏡。如果誰要是說，哎 ，AI 視頻現在不是人人有手就能做吧？你去試試，看看你能不能把每個人都給控制好。前段時間網傳有一部爆火的短劇《霍去病》，只用了3000塊錢的算力成本就做成了一部80集的短劇。關鍵是霍去病在哪兒我都沒找到，到現在我都搜不到霍去病這部短劇。然後有很多自稱是業內人士的人啊，就給人家算賬，說如果要是用 C-Dance 2.0做的話，每分鐘合到多少錢啊？如果要是用可伶做的話，每分鐘合到多少錢？大家都在說絕不可能。我也知道啊，確實不太可能。但是那些人反駁的話，我感覺不太像是業內人士。就算是，那也只能說明他們的技術好不到哪兒去，因為他們舉的例子都是閉源模型的價格，那還有開源模型呢，像 LTX One 啊 Skyrails 啊，那不要錢啊，就靠本地算力或者是雲端部署。你作為一個業內人士，難道不知道這些 AI 工具嗎？人家是有可能以極低的成本做出來視頻的，只不過難度非常非常大。我也知道開源模型很難用啊，那萬一人家就是技術過硬呢？但是有一位自稱是霍去病的導演出來澄清啊，說他們用的是納米萬距流水線這一個 AI 工具做的。哦，做 AI 視頻就只用一個 AI 工具，那我也去試試這個工具吧啊，咱先不着急否定。它最低是360塊錢起充啊，360公司嘛。我自己先寫了一個女頻故事的開頭啊，就拿它來跑一跑吧。它會先出人物形象啊，然後場景東西南北都是什麼樣的。看着挺便捷的啊，但這個時候它就已經錯得很離譜了。我需要拿Adobe Nana來修，你們看到的都是我修過的啊。然後我僅只是用它幫我把第一集的分鏡給畫出來。大家來看看它畫的分鏡怎麼樣啊？這還是我用別的工具使勁就調了一夜的情況下畫出來的分鏡。這還不是關鍵啊。關鍵是當第一集的分鏡還沒畫完的時候，一個視頻還沒出的時候啊，我充的360塊錢的積分就已經全部燒光了。它這個 UI 設計的是自動的啊，你一點就能看見你的積分在不停的減少。360塊錢連一集的分鏡都沒有畫完，一段視頻都沒給我出。那部80集的短劇是怎麼做到3000塊錢就全部完成了呢？我不知道啊，我只想勸大家不要盲目入局啊！這裡面看似全是機會，但其實全都是坑。現在市面上 AI 視頻的報價也已經越來越透明了，它並不是像大家想象的那麼暴利。我很想把報價單給大家公開瞅瞅哈，但是這實在是太得罪從業者了，畢竟他們的日子現在也不好過啊。不過我是最近才發現啊，原來絕大多數從業者都不具備把各種工具融會貫通的技能。很多人生出來一段視頻，一看是廢掉的，怎麼辦？再抽一遍唄。哦，作為一個從業者，一點技術門檻都沒有啊，就和普通人差不多啊。但是真正專業的人啊，就能看到每一條廢掉的視頻裡面的價值。很多視頻並不是生出來就能用的，而是要把它送進比如 Face Fusion 裡面修一修啊，拿到剪映裡面改一改啊，再把它當成墊子來用的。參考圖也是如此啊，你要先去生成參考圖的參考圖，越困難的鏡頭嵌套層數就越多。參考圖的參考圖的參考圖的參考圖，你普通人肯定看不懂第4層參考圖的價值在哪兒，但是懂的人就知道通過什麼工具它就能變成第3層參考圖，通過什麼工具就能變成第2層參考圖，最終變成一張可用的參考圖。而一個困難的鏡頭可能要用到 N 張這樣的參考圖，加一段參考視頻，加一長篇作文作為提示詞。只有這樣，你才能有較大的概率抽出來你想要的視頻啊，否則你就是在純的浪費積分嘛。如果你從來沒有用 AI 生過圖、生過視頻，那你可能理解不了我什麼意思啊。確實，我今天講的對於小白同學來講，可能有點深了。沒叫你。小愛聽錯了。就這些內容，你去報 AI 課是絕對學不到的。
而且我觉得啊，几乎所有的 AI 課都是智商稅。AI 它并不是一個能學會的東西，那不是紙上談兵嗎？它只能靠練會。所有想學 AI 的同學，你就去給 AI 工具充值，買個月卡玩它用它，在本地或雲端部署 ComfyUI， 把所有 AI 工具的長板短板都搞清楚，這就是你要交的學費，比報什麼 AI 課強10000倍。但是就算你掌握了用 AI 制作視頻的方法，你以為就萬事大吉了嗎？這個賽道其實已經有點擁擠了。之前我天真的以為AI 視頻風口來了，屬於我們的時代要到來了。那些短劇公司估計都得死得透透的，你們怎麼跟我們競爭啊？我們效率更高，你想要的視效，你想要的帥哥美女隨便給你安排。但是後來我人就在鄭州，我跟一些短剧公司的人聊了聊，人家也不是傻子，人家也会找 AI 团队把項目承包出去。但是有些成本AI 做起來比真人拍還要貴。想制作精良點的，你也要用 3D 軟件搭場景，你也要找配音、配樂、配效，任何一個環節都是要燒錢的。它的毛利其實並沒有大家想象的那麼高。如果這年頭誰要還說慢劇能賺錢，那你可以去試試。很多老板、導演、攝影師都想轉型，可我聽他們的想法基本上都是找一些人專門負責生圖，找一些人專門負責生視頻，找一些人專門負責後期剪輯包裝，先把班子搭起來再說。我一聽就知道這種轉型必然面臨失敗，因為 AI 就不可能是一個特別講究精細化分工的東西，每個人做出來的東西多多少少都是有點不一樣的，除非你就只追求做一些粗制濫造的東西，那就全當我啥也沒說。真正能轉型成功的，必然是要找那種全能型人才，他最好啥都會。因為全能型人才看到的視頻圖片所呈現出來的信息，和只專注於一個領域的人才所看到的視頻和圖片所呈現出來的信息是不一樣的。而且這裡面存在着巨大的溝通成本。AI 時代的玩法不是工業時代的流水線玩法誰只負責擰螺絲，誰只負責裝箱，不是雖然有些大型 AI 制作的公司是流水線的模式，他們一天就能生產幾十部的短劇，但是他們只是为了借助這個風口賺一波快錢他們才不管生產出來的內容是不是粗制濫造的床上的被子一會兒鋪好的，一會兒疊好的，旁邊的車一會兒豎着停的，一會兒橫着停的，沒事兒湊着看吧，照樣有人付費。由於他們是借助流水線擴大生產規模，產量真的確實很驚人，但這叫什麼？數字泔水。就那種品質拿出來播還讓觀眾掏錢，我畢竟不是一個商人我是純興趣驅動。要是那種品質的視頻就讓觀眾掏錢來看的話，我做不到活該我賺不到錢吧。我覺得想做精品就無法太細緻的分工，簡單分工小組模式是可以的有些老板聽完我的話就說，你說的輕巧，現在上哪兒去找這種全能型人才要不你過來給我打工。對，確實很稀缺，我當然知道，但好在培養成本不高而且你幹嘛非要現在自己轉型呢？你可以先外包然後你自己這邊再慢慢培養人才唄。AI 領域的人才就是靠消耗積分、算力、token 練出來的，它沒有什麼高深莫測的技術壁壘，誰幹上幾個月都是內行。所有用 AI 做視頻的團隊其實都是草台班子。我新建了一個微信號我不知道能加多少人騰訊會不會給一個新賬號有所限制？微信號是 AI 槓好師。如果你有什麼好的項目想找人來制作像微電影短劇MV 包括像那種賣漂亮臉蛋的互動戀愛遊戲那種後宮遊戲、乙女遊戲，有點擦邊的包含血腥暴力的，你找那種只會用闭源模型的團隊來做，累死他們也做不出来。像這個格雷斯，我得打個碼本視頻純粹只是技術展示，沒有任何不良引導的意圖。我想表達的是，我們任何內容都能做得了。畢竟我是實打實在2年多以前就已經開始在做 AI 視頻了。手握有好項目的觀眾可以考慮一下找我們合作試試看。如果你是一個懂各種 AI 工具、懂 DAZ、Blender 的人才，想找活幹，你也加上我有活了我可以安排，或者有公司想要招人，我也可以推薦你。但是如果你加我是為了想讓我教你我不賣課我已經說了直接把學費交給各種各樣的 AI 工具，你用它們去練手就行了。最後我還想跟我的粉絲朋友們說幾句我之前呢就沒有再跟各個平台續簽合約，也沒有人再要求我每個月必須更多少部視頻，
所以我的更新頻率就開始有所降低了。但是我會一直更下去啊！遊戲既是我的愛好，也是我的事業。就算現在遊戲主播不怎麼賺錢了，我也絕不可能放棄。哪怕我從別的領域搞錢，我來養着它啊，我來養着這份事業，我也會繼續做下去。遊戲主播才是我的主業。總之，向大家道個歉啊！每一期游戏视頻我都會深度體驗遊戲之後，再去做對得起觀眾的視頻。那最近由於忙別的事物，耽誤更新了。不過請兄弟們不要拋棄我啊，我也絕對不會拋棄你們。遊戲把我們互相連接在一起，希望我們能陪伴對方一輩子。但是有些同学說的話，我真是不愛听啊。他說从小學開始看我的視頻，現在都已經大學畢業了。你這話說的，我才多大？我98年生人，我做遊戲主播才多久啊？你淨搁這胡扯啊！好，今天就聊這麼多哈，拜拜。